大家好，我是你们又高产又会开车的小伙伴魏志超，年更博主改成周更了。今天想跟大家非常严肃地探讨一下恋足的科学，足控这件事情背后到底有哪些脑科学和心理学方面的机制？恋足啊，可以说是恋物癖心理中的扛把子啊，在所有有关于恋物癖的调查里，恋足所占的人数比例永远都是排第一的。比如说我查到两个数据啊，意大利博洛尼亚大学2006年的一项调查发现啊，在对身体的各种部位有特殊爱好的人群里啊，有47%，也就是将近一半的人，他们爱慕的对象都是对异性的脚或者脚趾的爱慕。2017年，比利时有一项调查发现啊，随机采访的男士里有17%都觉得自己有恋足癖。那这就奇了怪了，不就是一双臭脚丫子吗？又不是什么跟生殖繁衍直接相关的身体器官，那为什么它就会变得这么性感呢？我们先来看一种比较古老的解释。有一位精神分析学家，精神分析嘛，就是弗洛伊德的信徒啊，这个人叫做奥托·芬尼切尔，他对恋足癖的成因发表过一个看法。他认为啊，恋足癖与阉割恐惧有非常密切的关系。阉割恐惧啊，是弗洛伊德提出的一个巨扯淡的理论。弗洛伊德说啊，男孩子人生中第一次发现女孩子没有小鸡鸡的时候会被吓傻，他们会以为那是被阉割掉的，于是呢就陷入了深深的恐惧，他们会很担心自己的小鸡鸡哪一天也被咔嚓掉了。那芬尼切尔这位精神分析学家基于这一点啊，他就提出来说，为了应对这种对于女性身体的恐惧啊，特别是对这种失去小鸡鸡的恐惧，一些男人呢，可能就会把他们的注意力转移到女性的腿或者脚上。这样一来呢，这些男人就可以在不直接面对那些让他们感到恐惧的身体部位的情况之下获得性满足。那这不就是恋足癖吗？那如果这种恐惧非常非常的强烈，他们甚至可能会完全避开女性的身体本身，只对女性的鞋子产生兴趣，那就变成恋鞋癖了。这就是阉割恐惧推导出恋足癖的逻辑，我觉得非常扯淡啊。反正在弗洛伊德那里啊，男人害怕的一切都是源自于怕小鸡鸡没了，女人焦虑的一切呢，都是源自于担忧自己一开始就没有小鸡鸡。他咋说都有理啊，反正也没有办法验证的。那关于恋足癖的心理和生理机制，比较靠谱一点的说法有没有呢？也有一个啊，比较靠谱一点的推测呢，是神经科学大佬脑中魅影会讲故事的大脑这两本书的作者拉马钱德兰提出来的。拉马钱德兰发现啊，在我们人类的大脑里，用来反映脚和生殖器这两块区域的触觉感受的脑区居然是挨着的，居然是相邻的。那具体来说呢，是这样的，这片脑区叫做躯体感觉皮层。我们身体的某一个部位啊，比如说我们的脸啊、嘴唇啊、嘎吱窝啊，在这个脑区里都有一片专门的神经元来负责，用来产生那个部位的触觉感受。就是在这片脑区里，负责生殖器区域那种触觉感受的神经元跟负责脚的感受的神经元正好是邻居，于是呢，这就可能会出现两个区域的神经活动相互干扰的情况，刺激脚，生殖器就会有反应，反过来也一样。邻近的电信号会相互干扰，这种情况在我们的大脑里其实并不罕见的，这个术语叫做神经串扰，这是一种经常会发生的情况。这个发现呢，我觉得可以相当完美的解释为什么足部按摩对于有些人来说那么爽，对于他们来说是按在这里爽在别处嘛。也有一些人认为呢，这个发现就足以解释为什么有些人是恋足癖了，因为毕竟脚的感受与性快感是直接有关联的嘛。但是我觉得呢，这里边其实还差了一环了，因为让我爽起来的明明是我自己的脚啊，那为什么我们不是爱上了我们自己的脚丫子呢？按照刚才这个逻辑啊，那全世界最著名的那位恋足癖导演昆汀塔伦蒂诺啊，就不应该是每部片子里都要给女演员安排各种足部特写了，他就应该亲自上阵才对啊，他应该给自己的脚丫子拍各种特写，拉着观众跟他一起欣赏大汉抠脚才对嘛。可是恋足癖爱上的明明是异性的脚，这又是为什么呢？我上天入地查了半天文献啊，发现这是一个理论空白。但是我推测这其中大概率牵涉到镜像神经元。镜像神经元是科普文章里的一个大热门啊，你可能听说过了。它是我们大脑里的一个自动复读机。
它的主要功能呢是复刻别人的动作。每当我们注意到一个人在做一个动作，镜像神经元就会激活我们自己身上相同的运动皮层，让我们在我们的脑子里会自动的去模仿对方的动作，甚至于它会让我们的肌肉真的会随着对方小幅度的动起来。很多科学家认为啊，镜像神经元就是人类一切学习和模仿行为以及我们的共情心理的起源。如果把镜像神经元考虑在内啊，那么当我们正在观察一位心仪的异性的时候啊，他的各种动作就会激发我们自己微微的牵动肌肉去模仿他的动作。而神奇的是，当我们下意识的微微的去模仿对方脚上的动作的时候，我们自己脚上受到的一些摩擦、一些挤压，就会因为前面说的那个神经串扰，激发出一定程度的性快感。于是呢，异性的脚与性感之间的关联就在大脑里建立起来了。这是我能想到的关于恋足这种心理的一种比较能够自圆其说的神经机制了。但是呢，这其实还不能够解释一个非常关键的现象，那就是为什么恋足癖的男女比例是严重失衡的。在开头说的比利时的那个调查里啊，男性声称自己恋足的不是有 17% 吗？但就在同一个调查里啊，女性说自己有恋足倾向的只有 4%， 男女比例是非常悬殊的。这也挺符合我们的日常印象是吧，说自己恋足的基本上都是男生，这又是为什么呢？这方面我就实在是没有查到任何相关的研究了。但直觉上呢，我觉得这跟男性女性的脚本身的审美价值有关系。我想啊，哪怕就是一个外星人来客观的来看，女性足部的曲线比男性也是更有美感的。抠脚大汉的那种脚有什么好看的，恐怕连外星人也要嫌弃了。不过呢，这种纯粹线条方面的纯粹美术层面的审美我就非常的外行了，我这里就不展开了。欢迎各位各抒己见，在弹幕和评论里帮我补充。那今天我们就聊到这里吧，我是魏之超，以后我会在这个频道里继续跟大家分享我看到读到的各种心理学知识以及其他一些有趣好玩的知识。如果你喜欢今天的节目呢，请你帮我点个赞转发一下，也请你关注这个频道，这对我非常重要。谢谢你的支持，我们下期节目再见。